我是谁？我在哪儿？赐死！陛下饶命啊！陛下，你也死！朕穿越了，冷宫出生，历经折辱，太子逼宫屠尽皇子皇孙都没想起他的小透明，一招捡漏当了皇帝，就成了大开杀戒的疯批暴君。就是这个杀法，陛下人真不会造反。吴害那样的都能撑3年，对于一个手握兵权的皇帝，造反哪有那么快？系统，吾乃3皇造物，人皇金策，并非什么系统。金手指嘛，朕懂。你刚刚的意思是，底下人不是不会造反，只是还没到时候。那你告诉朕，他们什么时候反？怎么反？没来得及反，没来得及。接收了原身的记忆，你对他如何评价？暴君，疯批。没错，从冷宫弃苗到一国储君，隐忍13年，终于登上至尊之位。他杀尽了所有仇人，可仇恨并未消散。他敏感多疑，独断专横，横征暴敛，滥杀无辜。谢陛下隆恩。宫里宫外所有人都怕他。说不清。贪官污吏他杀，清正廉洁的他杀，劝慰他的他杀，顺着他的也杀。在原身的统治下，百姓过得水深火热，他一点不在意百姓的死活，更不在意百官的死活，国家存亡也不放在心上。甚至正因为先皇最在意这个国家，他才更要把它毁了。懂了，这是底下人没来得及反呢，就直接亡国了。可就在所有人都以为大唐要亡在原身手里时，宫里来了个宫女。怎么，还有疯批暴君的救赎白月光剧情？为了华夏传承，诸善联盟选中了同名同姓你来取代原身，我就是你的金手指。如今的你已经和大唐国运绑定，只要增强国运，改变此届华夏文明断绝的结局，完成任务后便可成神。若发展的足够好，还能额外实现3个愿望。所以，就算我来了，那些想要救赎我的攻略者也还是会来。是，攻略完还能走，他们应该都带着金手指吧？有是有，但没有我好用。我是3皇，好不好用的有就行。陛下，该上朝了，百官已经等候多时了。让他们愿意等就等，不愿意等就滚。他一个连早八都起不来的人，还上早朝？这早朝爱谁上谁上吧。皇上，你为什么不去上朝？你知不知道？赐自尽。来人呐，把他拖下去！为什么啊，皇上？你不是说……你声音太大，吵到朕的眼睛了。拖下去，别污了皇上的颜。经理，你不能杀我！你不是说我是特殊的吗？那就说说你特殊在哪儿吧。我会作诗。朕的大唐重政迎朝，缺你那几首破诗。我还精通上百种宫斗技巧，我能帮你。我一个裁判，要那么多技巧做什么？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你不能这样对我，我是阿软啊，皇上，我是为你才来到这个世界的。那你就为朕去死吧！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有事启奏，无事退朝。怎么？下手中的声音太大，吵到你们的嘴了。催着朕来上朝的是你们，来了你们又不说话了。怎么耍朕玩呢？陛下，
大唐百姓在陛下治理下安居乐业，四海升平，天下无大事，故无本可奏。你叫什么？臣吏部左侍郎张怀安。吏部左侍郎不是周文渊吗？周大人是前现任吏部左侍郎，上月犯了错，获罪伏法，全家流放了。那上一任呢？上一任半月前说错话，被陛下砍了。那你跑快点，没准还能追上他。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陛下，张大人一向勤勉，求陛下开恩。勤勉？朕倒要问问，南边刚发了洪水，北边旱了半年，赋税还加了2成，就连京城外头都聚集了数万难民，这叫安居乐业，这叫天下无大事。光说他忘了你了，你叫什么？臣左副都御史郑元年。郑爱卿，你俩关系看起来不错，路上一同做个伴儿吧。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皇上饶！还有没有急着和他们一起上路的？朕今天心情好，一定成全你们。很好，现在谁来告诉朕，外面那些难民该怎么处置？启禀陛下，城外难民约4万人，每日需粮。你是户部右侍郎陈延年？臣半年前被陛下提拔为户部尚书，难得朝堂上还有个熟面孔，老家伙还挺能活。不用告诉朕外面有多少麻烦，朕只想知道怎么解决。臣等正在商议赈灾之策，商议的结果呢？需开长锦仓，但仓中存粮有限，恐难以为继。粮呢？近年来天灾严重，那就开国库买粮。国库也不宽裕。朕登基时，国库不是挺充实的吗？说话！陛下登基后，人事更迭频繁，各衙门主官屡有变更，账目有些混乱。翻译过来就是说我杀得太狠了，管钱的换了一茬又一茬，账都对不上喽。朕给你3天，把账理清楚，就如何赈灾拿出一个具体的章程。办不到，你们就都去陪那2位同僚吧。臣遵旨。至于难民，先从宫中调粮，设粥棚竞技，把这3天撑过去。那是从朕嘴里省出来的粮食，谁敢贪1粒米，朕诛他9族。陛下圣明。对了，刚才那个说百姓安居乐业的，抄家时仔细点儿，那都是朕的钱，少了一个铜板，有些人可是要掉脑袋的。你刚才的表现比原身冷静多了。杀人是手段，不是目的。原身杀疯了是心里有病，朕有没有？什么味儿？戏法3仙归洞，神通袖里乾坤。陛下，您在说什么？装傻，赐字进。皇上饶命！我说，我全都交代。那个阿阮怎么样了来着？已经死了，死前还喊着什么攻略救赎、回家之类的一些胡话。是自尽吧？是自尽，自己用2只手端着鸩酒喝下去的。皇上，我交代，别杀我，我全都交代。叫什么名字？我叫苏锦，是从未来穿越来的。穿越前有一套230平的大平层，穿越后那房子成了我的随身空间，里面的东西都能用，而且每天凌晨会自动刷新。刷新？什么意思？刷新？什么意思？就是，比如我今天从空间里拿了一桶方便面吃掉，第2天凌晨，原来的位置上会重新出现一桶方便面，所有被取走的东西都会在第2日凌晨重新刷新一份。那岂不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东西每天只能刷新1次，且我穿越前存的东西也有限。另外就是，我也不确定空间的东西会不会一直刷新。只有你那个随身空间自带的东西可以刷新吗？另放进去的可不可以？
不知道，我没试过。那就试试。让人送，算了，你直接跟朕来吧。把这个收进你那个随身空间。既然是每日刷新一次，那就放满12个时辰吧。你就先在甘露殿住下，明日这个时辰过后将东西取出，等到子时再看看会不会刷新。好，我一定。苏姑娘该领旨谢恩才对。不必如此苛责。对于有本事的人，朕向来是能多几分容忍的。现在不还没证实之后放进去的东西会不会刷新吗？能够刷新自是锦上添花。你那空间本身不也是旁人不可得的宝物？什么时间了？回皇上，已经午时了。时间差不多了吧？昨日皇上下旨的时间是4时3刻，已经超出半个多时辰。苏姑娘正在外面候着，皇上可要召见。让她进来吧。皇上，不必多礼，先把东西取出来试试吧。就先在殿中待着吧，子正一过，朕和你一起等结果。是。传膳。是。仨10带俩6。3A 带俩4，就剩1张牌了。要不起？你是不是在放水？时间差不多了吧？刷新了，真的刷新了！皇上真聪明，我都没想到随身空间还能这样用。目前来看，只要将一件东西收入你那个随身空间超过12个时辰，就能被空间记录，在取出后便能在次日凌晨刷新。至于这个记录的时间能够缩短，后续可以再验证一下。对了，那圣旨你是放在了空处，还是原本有东西的地方？就放在客厅茶几上了。怎么了吗？放进去超过12个时辰的东西可以被记录，但已经留下的记录会不会消失，或者说会不会被新的记录顶替，这一点还需要再验证一下。你的随身空间是有限的，所以能够记录的物品总量也是有限的。如果这个记录达到了上限，又会怎么样呢？如果空间留下的记录不会被新的记录顶替，那向空间中收录的物品就要进行更详细的规划，因为空间一旦被填满，就无法再改变。而如果空间留下的记录可以被新的记录顶替的话，就可以缺什么就收什么，反正旧的记录会被新的记录顶替。没错。所以你昨日收入空间的圣旨没有取代其他物品的位置的话，就还需再取出一件物品，在同样位置放入一件新的物品，取代它的位置，再验证一次。皇上，你想的真周到，我都没想过这些。可是，皇上，你昨天怎么没说这事儿？要不然今天就可以直接一起验证了。朕知道了，皇上肯定是怕直接取代其他物品的位置会无法被空间记录，所以才想分成2次验证。没错，朕就是这样想。可惜，都怪我太笨了，竟然没能想到皇上的这些顾虑。我昨天吃的泡面原本是在茶几上放着的，昨天把圣旨收进空间的时候，没想那么多，就顺手放到了茶几上，原本放泡面的位置。所以，圣旨刷新了，茶几上原本的那桶泡面没刷新。虽然是误打误撞，但也算是一次把2个结论都验证了。皇上就别怪我太笨了嘛。真的是误打误撞吗？要都是这样的攻略者，难怪元神挡不住啊。原本还觉得这姑娘怂兮兮的还有点憨，但现在
一时真说不清你俩到底谁才是猎物了。高端的猎人往往以猎物的形态出现。你不生气？为什么生气？他在耍你啊！不，是他肯为朕花心思。皇上，想不想要个官当当？朕的大唐天灾频发，如今正值南涝北旱，满朝中正却告诉朕国泰民安，天下无大事。如今国库空虚，常理仓形同虚设，数百万流民等待着赈济。你身怀随身空间，朕按你所述的空间计算了下，将空间填满后，每日可刷新近10,000大名。皇上是想让我用空间赈灾？不，你必须亲自去。那您为什么还问我想不想要个官当当？你若想要，朕便给你封个官，让你去赈灾；若不想，就以白身去赈济百姓。冲突吗？那陛下准备给我封个什么官？先当个赈灾使吧，赐尚方宝剑，可先斩后奏，如朕亲临。极品。钦差论什么极品？非要的话，就先暂定3品吧。臣苏锦谢主隆恩。可女子为官从无先例，还一上来就是3品大员，前朝那些大人们会不会有意见啊？有意见的，请他们死一死就是了。朕会派人跟着你，既是监视，也是保护。办好了重重有赏，办不好，赐自尽。臣明白，臣必不负陛下所托。只要听话，把朕交代的事都办好了，朕未尝不能为你实现心中所愿。皇上，都准备好了？不负陛下厚望，空间存粮皆已刷新。稀有易坏之物都留了备份，特意留出了厨房的空间，将东西都至少转移了1份过去，留下了备份。出来！朕身边的暗卫，每个都有以一当百之能，以后就让他们跟在你身边。16贴身保护，阿七暗中跟随。臣谢皇上恩宠。去吧，好好做事。精米，真的是精米熬的粥。这粥稠的真能插筷子。听说是宫里派人来施粥的，每天都有，不限量。君上仁德，惦记着百姓疾苦，这些粮啊，都是皇上他老人家听了百姓遭灾，省吃俭用，从自己手中省出来的。阿公，您的粥。皇上他老人家没忘记咱们呀！皇上圣明，到底谁在说皇上是暴君？皇上明明是个好皇帝，他老人家真把咱老百姓放在心上啊！对，肯定是奸人故意抹黑皇上，皇上杀的都是奸人，才被奸人的同党抹黑。皇上万岁！皇上万岁！明明是我的米，功劳全成了皇上的了。不过话又说回来了，那可是暴君，不听话的他可真傻啊！而且他还让我当官呢，3品。算了，打工就打工吧，这可是活人无数的好事儿，反正也就动动念头。皇上，苏大人到了。听说你这几日每日都亲临城外为百姓施粥。皇上，臣并未耽误向灾情严重之地陆续送粮的赈灾工作。感觉如何？兴，百姓苦；亡，百姓苦。哦，这是我穿越前在课堂上学到的诗句。同样的诗词还学过很多。我背诵过“春种一粒粟，秋收万颗子，四海无闲田，农夫犹饿死”。学生时代也有过安得广厦千万间，大庇天下寒士俱欢颜的壮志豪情。但对于这些苦难，我自以为的了解始终只停留在史书上的一段文字，影视中的一个画面，直到现在亲眼见到了真正的难民。皇上，您能理解那种感觉吗？就他们不是史书上岁大饥人相食6个冰冷的文字，也不是您奏折上简短的一句南涝北旱死难者数计，他们是活生生的人，但又活得不像人。就这，还是已经逃到了京城的，那倒在路上的呢？施粥时，一位抱着孩子的婶子提到过，
他有3个儿子，2个儿媳，一家人原是带着几个孙子孙女一起逃荒的。刚刚你的大唐过运又长了一截，被迫还是自愿，总归还是有区别的。但现在你来了，还带着你的随身空间，活民百万，也绝非你未来列装中一段简单的文字。列传，我吗？护驾，快护驾！何事喧哗？皇上，湖里飘上来一个人，去看看。皇上，这人应该跟我一样的来历。先把人捞上来。多谢。这里是……你们这是在拍戏吗？我不是在河中救人吗？怎么一眨眼就到剧组来了？他是不是在把朕当傻子？来人，赐自尽。干什么？你们这是要干什么？3个了，就不能多来几个有用的吗？放开我！你们快点放开我！信不信我报？姐们儿，这蹩脚的演技就别演了吧。我比你来的早点儿。那你……在我之前还有一个，前几天自己端着制酒倒进自己嘴里被自尽了。自尽？说起来，你们2个还真挺像的。8、9分像吧。那位也和你差不多，一直都挺特立独行的，但可能是除了特立独行外就没什么别的用了吧。所以最后，所以让你真诚一点啊，皇上问什么你就答什么。皇上，我民女一定知无不言。姓名？林婉婉。怎么进宫的？民女也不知道，我本来是在河里救人的，那人上岸后踹了我一脚，把我踹回了河里。我本来能游回去的，但左腿突然抽筋，挣扎几下就沉进了水里，河水灌进来，我没办法呼吸，即将失去意识的时候，好像听到叮的一声，还有宠妃、暴君、攻略什么的。继续。我当时意识已经不清楚了，在恢复意识的时候，就发现自己还沉在水底，就拼尽力气游了上来，然后就来了这里。所以，你这是身穿？很显然，你魂穿？听你这情况，明显是临死前绑定了系统吧？系统？你不会是刚想起来自己有系统吧？你不说我都忘了。那你刚刚演那一出是为了什么？在河里沉底，从湖里游上来，还有这御花园也不是什么剧组能弄得出来的。所以虽然不记得系统，但我知道自己穿越啦。穿越还一穿越就出现在皇帝面前，我不得彰显下自己的特殊，给皇上留下一个深刻的印象。最初的邂逅从英雄救美开始，那些穿越小说里都是这样写的。要不还是拖下去吧。不要，我有用，皇上，我真的有用，我有系统。系统？你带的是个什么系统？都有什么功能？系统叫最强宠妃系统，主线是让我攻略暴君。系统说暴君有个爱而不得的白月光，那白月光和我有8、9分相似，我的出现会让暴君又爱又恨，他会对我虐身心俱疲，心灰意冷离开皇宫，暴君才发现他早已在不知不觉深深的爱上我，然后最后为了我弃斥6宫，后宫佳丽3000，独宠我一人。怎么了？和你有8、9分相似的，就是那位被自尽的阿软前辈。皇上，我不是，我不知道，不是，我不是那个意思。
是系统，都是系统在污蔑你，皇上文成武德。不是污蔑。什么？说说你那个系统都有什么用吧？别告诉朕，除了给了你所谓的剧本外，没有任何其他用处，否则……我知道，刺自尽。系统不会真除了给个剧本外就没什么用了吧？系统让我攻略皇上，随攻略进度可以获得积分，积分能够兑换奖励。什么奖励？就美颜丹、塑身丹、生子丹这些辅助攻略的东西。美颜、塑身来了这么多天，就没听皇上宠幸过什么人，唯一一个得宠过几天的阿软前辈还被刺自尽了。积分能兑换的这些东西，皇上真会觉得有用吗？生子丹？咦，皇上竟然对生子丹感兴趣？也对，毕竟他家真有皇位要继承。积分可以兑换生子丹，有可以控制生男生女的生子丹，有可以一胎双宝或者生出龙凤胎的生子丹，还有能够一胎5宝、一胎8宝、一胎108宝的生子丹。等会儿，一胎5宝也就罢了，一胎8宝也勉强接受了，一胎108宝，商城里是这样写的。一胎108宝，且每种生子丹都能够保证孕妇与胎儿的健康与安全，直至产妇顺利生产完。这不愧是系统，比我的随身空间还不讲道理。系统的丹药固然神奇，但却需要积分购买，而你的空间只要有1颗丹药，就能刷新出无数颗。你那个生子丹是只能给自己用吗？不是，可以给别人用的，男人女人都可以用。那不是人呢？不是人，就是如果给马牛羊猪用你这个生子丹，会怎样？这个商城里没写，不过既然没写不能给动物用，想来应该是能够绩效的吧，毕竟人也是动物。既然没写着限定人类使用，没道理对其他动物就没用。皇上，您不会是想拿生子丹去搞养殖吧？有什么问题吗？没，我觉得完全可以试试。现在能拿出几颗生子丹？一颗都没有，要攻略皇上才能视进度获得积分。你那系统连个新手礼包都没有？有，但只给了美颜丹、塑身丹和一个光环。光环就能增加初始好感，降低攻略难度，只对朕有用，对所有人都生效，不分男女。倒也有些用处，但现在最关键的还是生子丹。1颗生子丹要多少积分？怎么才算提升攻略进度？大多数生子丹都是1000积分1颗，一胎108宝的生子丹特价100积分1颗。能够保孕妇和胎儿健康与安全的生子丹，生得多反而便宜，多正常啊！一般这种生子丹都是宫斗宅斗的争宠利器，谁跟您似的会想到拿这东西去搞养殖啊？而但凡是给人用的，谁家好人能生出一胎108宝来？真生出168胎就不叫争宠了，是活够了想被当成妖孽烧死。真让你去宫斗，恐怕活不过3天。你就没想过可以给竞争对手用吗？没有，从来没有过。下手中，你指奴婢在。林婉婉于国有功，封贤妃。诺。如何？我这就封妃了？还是4妃之一的贤妃？明明我什么都没做呢，感觉跟做梦一样。没问你感觉如何？积分涨了，积分一下子涨了1万点。朕的贤妃才值1万点。攻略进度主要看好感度，系统显示皇上对民女臣妾的好感为0，系统是这么显示。咦，涨了，现在是10，还涨了1万积分，又涨了，好感15、16，又涨了1000积分。你这好感不会是看它有用了才涨的吧？有问题？没，发挥作用就能涨好感度，现实点多好。有没有用还要试过才知道。这会让人在黄庄为你养一批猪，试试你这生子丹的作用。若有用，封赏自然少不了，也可以为你涨攻略进度。若没用，刺自尽。我怎么感觉你好像被那个林婉婉给白嫖了呢？憋了3天，你就想出来了这个，真被白嫖了？你不生气？什么叫白嫖？你看啊，他就给你画了个饼，什么都没付出，就直接捞了一个贤妃。你给了这么大的好处，却什么都没捞着，不就是被白嫖了吗？他在帮朕白养猪，可他养猪的生子丹也是用从你身上刷到的积分兑换的，那朕的好感和贤妃封号又值几个钱？对别人来说千金不换，对你而言好像没有任何成本。所以呢，
朕用零成本的贤妃封号和一点好感，就换回了养殖业的未来和国运的提升，怎么能算是被白嫖了呢？这些攻略者，一个个还真不可小觑啊！皇上，贤妃娘娘和苏大人在外求见。这两人怎么凑一块儿去了？这2日，除每日按时完成运粮的工作外，苏大人一直跟贤妃娘娘一起在皇庄养猪。只要不耽误正事就行，让他们2个进来吧。臣妾拜见皇上。臣拜见皇上，皇上万福金安。你们2个真是相处的不错。老乡见老乡，背后开一枪。如果是竞争对手，在看到婉婉的第一眼，我就该想着怎么把她搞死了。但谁让我们都被皇上您招安了呢？对啊，都被招安了，没了直接的利益冲突，彼此之间还能互补，又都来自同一个地方，有共同的话题，处成朋友简直再正常不过了。相处愉快就行，这还担心朕的左膀右臂互相看不对眼呢。你们今天过来，可是养猪的事有所进展了？没错，经过我和苏锦的共同努力，今天有6头猪成功怀孕了。6头？走，朕亲自去看看。皇上，这头猪喂的是生男孩的生子丹，后喂的是生女孩的生子丹，后面这些依次是龙凤生子丹、1胎5宝、1胎8宝和1胎108宝的。臣妾为了便于观察，特意让管家分出了不同的隔间单独喂养。不过2日，你是如何确定这些猪都已怀胎的？使用商城购买的生子丹，丹药生效后会有提示。且臣妾也是在生子丹生效后才知道，作为后宫争宠、辅助攻略进度的重要道具，生子丹使用后，怀胎产子都能获得数量不等的积分奖励。数量不等，总该有个范围。这2头猪怀胎之后都奖励了100积分，这4头猪分别奖励了200、500、800和10800积分。臣妾猜测，奖励的积分应该是与怀胎数量有关，每怀一个奖励100积分。这样说来，岂不是这2头猪都只怀了1胎？臣妾暂时无法确定，需等其生产后方能得知。也罢，这次就全当试验吧。对于猪这种本就高产的牲畜，还是便宜又高产的1胎108宝的生子丹最合适。单胎、双胎的生子丹就留着以后给那些子嗣艰难的百姓用。你，皇上，去砍他一刀。皇上，如何？方才即将砍到猪身上之际，忽有一股莫名的力量让臣的刀偏移了几分，攻击贴着猪的身体落到了地上。再来一次试试。陛下，这生子丹，贤妃不是说过，她那商场中明确写了，每种生子丹都能够保证孕妇与胎儿的健康与安全，直至产妇顺利生产完。朕就想着，既然是保证孕妇与胎儿的健康与安全，那百病不侵、不被伤害，应该也在健康与安全的范畴内。现在一试，贤妃果然没让朕失望。每次见到皇上对这些金手指的种种巧思，都让人忍不住怀疑，到底谁才是穿越。或许正是因为朕对这些金手指没有你们那般了解，才会围绕着他们的每一种效果、每一个介绍的字眼去深究，反而更容易发现隐藏的惊喜。这是不是意味着，只要是使用了生子丹并怀孕的，都能免疫任何伤害？是否能免疫任何伤害，朕无法确定。但从方才的结果来看，至少寻常的刀剑是很难伤到的。皇上，我有一个点子。皇上您看，这生子丹不是能够保证孕妇与胎儿的健康与安全吗？假设一下，如果征集一支全部由新婚女子组成的万人大军，在上战场之前让他们先使用生子丹怀孕，再上战场与敌人拼杀，是不是就等于有了一支万人的无敌大军10个月的体验卡？不是，这么缺德的主意你到底是怎么想到的？缺德吗？不缺德吗？这不就等于强制征兵，还强迫他们生产？可是，生于封建王朝的他们，有选择的权利吗？而若这方法可行，至少还给了他们一条能够建功立业的路子，让他们有了争取到更多权益的可能。
你们可比刚见到朕时大胆了不少。皇上恕罪。何罪之有？你二人，一个是朕亲封的大臣，一个是朕的贤妃，都在为了让朕的大唐变得更好而努力，又有何罪？可是后宫不得干政，朕都让女子当官了，你告诉朕后宫不得干政？朕是这大唐的皇帝，是万民之主，朕的眼中北有男人女人，只有可用之人与不可用之人，只要有用且可用的，朕就敢用；没用还占着位置的，就请他们死一死，给有用的腾下位置。皇上圣明，皇上万岁！暴君，系统，你给我出来！你告诉我，这叫暴君？什么暴君？不过是世人不解对他的污蔑罢了。皇上明明是一个思想走在了时代的前面的先行者。好了，都起来吧。你说的女子大军的提议倒也不是不行，但在真正执行之前，还需要解决几个问题。首先，需多番验证，确保使用了生子丹的孕妇真能免疫任何伤害，否则将这样一群女子送上战场，就是让她们去送死。其次，需要解决生子丹数量的问题，一胎108个孩子，这样的生子丹肯定不能用在人身上，所以只能用单胎或者双胎的生子丹。那样的生子丹1000积分一颗，万人大军所需就是1000万积分，还只能用10个月。这些积分从哪儿来？诚然，你的空间能够不断刷新物资，通过你的空间刷新1万颗生子丹并不需要太久，但对孕妇和胎儿的保护应该是系统的力量。你的空间刷新出来的生子丹还能保留这种力量吗？这些问题都需要验证，而即便一切都顺利，想要女子上战场，可不是提拔1-2个女官那么简单。国之大事在祀与戎，想要建立女子大军所要面临的阻力，可不只是杀几个人，甚至杀荒一个朝堂能够解决的。当然，那些都只是朕需要考虑的了。有事启奏，无事退朝。臣有本奏：启禀陛下，京畿灾民赈济事宜进展顺利，城外舟棚每日施舟不断，灾民无一饿死，以工代缴之策成效显著，已于长安县、万年县新修多处聚落，过半灾民已得到妥善安置，灾民皆感念陛下恩德。臣每日亲临现场督导，不敢有丝毫懈怠，唯恐辜负陛下重托。你说的这些跟你有什么关系？臣身为京兆尹，职责所在，赈灾的粮是你出的，不是施粥的人是你派的，是臣衙门。朕问的是施粥的人是你派的，赈灾粮是朕的赈灾使筹来的，以工代赈的章程是朕的贤妃和苏爱卿讨论出来的，灾民的工作是下面的人走访登记安排好的，就连灾民的安置工作都是长安县令和万年县令负责的。朕且问你，在这一过程中你做了什么？站在旁边看着，每天兴师动众的去现场看两眼，说几句似是而非的废话，功劳就成你的了。臣不敢。不敢？朕看你敢得很。来人，拖出去砍了，把他家和京中的3处宅子都给朕抄了，再派一队人去他老家，把他祖坟扒了，埋在祖坟里的那些金银给朕一分不少的带回来，按着族谱查查他9族但有作奸犯科，借着他的名号欺压良善的，亦或从他贪腐弄权中得利的，全部从严从重。还有谁想表功的，站出来，朕一起听听。既然没有，那就说正事。户部尚书，臣在。陈爱卿是吧？账理的如何了？回陛下，账目已初步厘清，国库空虚原因主要有3：其一，近年天灾频发，赋税收入减少；其二，前任官员管理不善，账目混乱；其三，有部分官员贪墨的。名单呢？17个人，贪了朕280万两。为首的这2位看上去比朕还有钱啊！挨个抄家吧，能追回来多少算多少。抄完之后，涉案官员全拉去菜市口砍了。家眷15岁以上男子同罪，15岁以下及女眷留3000里。其中有几位是朝中老臣。皇上饶命！皇上饶命！哦，对，陈爱卿倒是提醒朕了，老臣对大唐律应该更加了解才对。知法犯法，罪加一等。这几位连同9族一起查一下吧，有问题的都一块处理了。下手中。通知左迁牛卫，现在就去抄，让他们跑慢点，别让听到消息的把钱转移了，那都是朕的钱，少一文朕都会心疼的，要杀几个人缓解。遵旨。继续，灾情如何？赈灾粮可还够？回陛下，
苏大人每日调拨粮食，京畿灾民已基本安置，但各地灾情严重，河北、河南、山东等地皆有奏报，请求朝廷调粮赈济。那就调，国库不够就从宫中调，宫中不够就去抄家。朕倒要看看，是他们贪得多，还是朕杀得多。皇上，在京中每日调拨数千吨粮赈济下，各地灾情已多有缓解，但仍不可不防。说，河北赵州、山东青州、河南汝州均有灾民暴乱，地方奏报暴民人数众多，请求朝廷派兵镇压。灾民暴乱，地方官呢？死了还是跑了？赵州知州守城而亡，青州知州弃城而逃，已被押解进京候审。汝州知州固守待援，至今未破。一个死了，一个跑了，一个固守待援，3州知州就一个有用的。跑了的那个不用押解进京了，直接腰斩。暴民有多少人？赵州约5000，青州逾8000，汝州近万。灾民暴乱，无非是为了活命。传旨，让苏锦往赵州、青州、汝州调粮赈济，就近派军配合镇压叛乱。暴民为首者诛9族，余者放下武器，可既往不咎。平息叛乱后，让剩下的人互相指余的，指认之人赏10豆米，诬告者反坐，余者打乱分开安置。遵旨。还有吗？还有一事，据报有江湖中人趁乱作恶，劫掠富户，暗杀官员。造州知州之死，便是被江湖刺客所杀，并非死于乱民之手。江湖中人是，这些人武艺高强，行踪诡秘，地方官难以应对。传令各地官府，凡捕获趁乱作恶的江湖中人，无需审判，就地正法。有包庇藏囊者，同罪论处。遵旨。江湖中人倒是提醒朕了。如今天灾不断，倒是看到他们到处搞事。原本的命运中，异族入关，华夏传承断绝，却不知这些侠子们又在干什么。不过，江湖中人虽难以掌控，但也不乏武力过人又真存侠义者。这些人若能够收拢起来，倒也是一股不俗的力量。还有事吗？陛下，臣有本奏。说，臣接到边关急报，关外发现异族活动痕迹，疑似军中太喜。臣担心关外异族见大唐忙于天灾，会趁机南下劫掠。异族？是，臣请陛下增派边军，加强防备。朕的30万边军挡不住南下劫掠的异族。朕是少他们饷钱了，还是缺他们粮草了？国库都空得能跑马车了，边军粮草物资都从未短缺过1分。现在要打仗了，你们告诉朕，这30万大军打不过异族，还守不住城。兵部尚书呢？还活着吗？臣在。兵部尚书或者前兵部尚书。皇上息怒，臣叫什么名字？臣苏震。苏爱卿，你来说说，这仗能不能打？臣不知。不知？你是兵部尚书，边军事务都归你管，你告诉朕不知？皇上息怒，边军饷银发放向来由边关将领负责，户部拨银至边关后，如何分配，如何发放，兵部难以核查。难以核查？那朕要你这个兵部尚书何用？起来吧，先不杀你。传旨，今年9边饷银物资翻倍拨付，着令户部于入冬前准备好冬衣，切不可亏了朕的将士们。臣遵旨。朕自认为从未亏待过这些将士。若如此，边军还打不了胜仗，守不住边关，就让戍边将领全部提头来。陛下仁德。皇上，他们说你仁德呢。一样军需从上到下层层克扣，送到边关的不足半数。这半数里面，朕的大将军还要挪走90成，只为在军中营造朕苛待边军将士的好名声。拿了朕的银钱粮草，再做出一副未能让将士们吃饱饭而残经竭碎、受尽委屈的样子。最后拿着朕的东西收买朕的将士，为自己邀名，让将士与朕离心。朕的大将军如此待朕，朕没杀他，还让人给他送去双倍的银钱物资，让他去贪，朕还不够仁德吗？从当了皇帝，你现在是越来越不要脸了。朕只是在死路上挖了个坑，防止他们在9族陪葬的路上一条道走到黑，他们自己放着阳关大道不走，非要走死路跳进朕挖的坑里，怎么就成朕不要脸了？真要说起来，朕还间接挽救了他们9族的性命。你会放过他们9族？诛9族和株连9族总归还是有些区别的，对吧？知道朕仁德就好，都起来吧。可还有要奏的。启禀陛下，臣有本奏。
说，西域诸国联名上书，言连年朝贡繁重，难以维持，已派遣使臣入京陈情。如今使臣已在路上，不日将抵达长安。朝贡繁重，他们贡什么了？无非是些土产、珠宝、香料之类。那他们要什么？丝绸、瓷器、茶叶，以及碎刺。碎刺，哼！他们来朝贡，朕还要给他们赏赐。他们嫌赏赐不够，还是嫌朝贡太累？要不让西域诸国派兵和草原一族打上一场，打赢了就取消他们的朝贡，打输了就让他们拿着那点珠宝香粒去草原上换取牛羊马马，看人家搭理不搭理他们。让西域诸国去打草原诸部，倒是个不错的想法，可惜着实难以操作。西域使臣到了，让他们慢慢等着，朕什么时候有空什么时候再见。若真觉得朝贡繁重，告诉他们不想来的可以不来，朕的大唐不缺那仨瓜俩枣。遵旨。对了，他们有没有动兵的想法？这未曾听闻。皇上，西域诸国暂无调兵迹象。哦，那就先不用管。什么时候真有胆子动兵了，朕再效仿太宗开疆拓土。还有事吗？臣有本奏。准。臣参忠顺郡王勾结江湖中人，从京兆府强行带走一名女贼，藐视国法，请陛下严惩。京兆尹，哦，京兆尹刚被拖出去砍了。少爷，回陛下，可有此事？那女贼是江湖中人，被京兆府捕获，荣顺生郡免强行将人提走。伤人女贼，他李锦一道手令，说领走就把人领走了。这京城是朕的京城，还是他李靖的京城？这大唐是朕的江山，还是他李靖的江山？陛下息怒，陛下明鉴，臣绝无二心。绝无二心？那朕是不是还要夸你一句忠心耿耿？要不要朕再写个牌匾给你挂在王府的大门上？李景啊，李景，你可还记得自己的封号？臣一刻不敢忘。不敢忘？我看你是早忘了自己的封号是怎么来的了吧？你爹不忠不孝不仁不义，杀兄求父，意图逼宫。先皇念及父子之情，留他性命，只将你一家圈禁在府中。废太子不思皇恩，反而郁郁寡欢。不过数载便令先皇白发人送黑发人。先皇念你年幼无辜，将你这一介庶人封作郡王，赐你忠顺为号，便是愿你能长思父辈之过，忠顺而改之。可你是怎么做的？勾结江湖女贼，插手刑讯之事，封爵才刚几年啊，现在都敢藐视国法，以后你想干什么？是不是连朕这个位置也想坐一坐？臣不敢，不敢。朕看你敢得很呢。说说吧，被带走的是什么人？你和他什么关系？怎么，朕难道还没资格知道？臣不敢，臣知罪臣与那女子有旧，一时情急，擅自从京兆府提人，愿领陛下责罚。有救？什么救？能让你不惜违抗国法也要救下？那女子救过你的命，还是你的姘头？陛下，臣你府上正妃侧妃侍妾数十人，还不够你风流，还要去江湖中拈花惹草，勾引那些目无法纪的贼子。还真是你爹的好儿子，一个不忠不孝不仁不义，一个不忠不义寡廉鲜耻。怎么，朕还说不得你了？还是说朕有哪里冤枉你？臣知罪，愿凭陛下处置。处置？朕突然想起来，你这般贪花好色，不仅府上妻妾数十，还在外面勾三搭四，但时至今日，好像还未诞下半个子嗣吧？身为废太子的儿子，忠顺郡王无嗣，于陛下而言不应该是好事吗？你说会不会是你爹杀兄逼父作孽太多，报应到你身上？绝嗣啊！废太子残杀兄弟，其恶行之残暴，几同胡亥夷自己三族。他的儿子绝嗣，倒也是天理循环，报应不爽。不对，朕好像也至今无一子嗣。好你个李靖，该不会是你使了什么旁门左道的伎俩，以自身绝嗣为代价，行巫蛊之术，诅咒朕和你一样绝后吧？陛下明察，臣绝无此心。绝无此心？可事实就是你李靖后宅里妻妾成群，却至今无一子嗣诞下。即便不是行巫蛊之事，朕也有理由怀疑你克朕。陛下，臣冤枉了，自私之事与臣何干？冤枉哪里冤枉？朕说的哪一点不是事实？来人！忠顺郡王李靖勾结江湖中人，藐视国法，行克君上，妨害皇室传承，罪大恶极。朕今日要移。皇上，移不得。有何不可？忠顺郡王乃废太子嫡子，先皇嫡孙，是您的亲侄。哦，是了，朕也在他三族之内。丞相提醒的对，朕差点也成了胡亥。
不能移三族，那就满门抄斩吧，总不能真让他继续克朕。陛下，忠顺郡王固然有罪，但满门抄斩是否过重？且郡王乃太后亲孙，太后年事已高，恐受不住这般打击呀。你是太后的人？不是，这是能直接拿到明面上说的吗？皇上明鉴，满朝文武皆是皇上的人。确实，朕的大唐重症迎逃都是朕的好臣子。皇上圣明。那么朕的诸位好臣子，谁能跟朕说说，为何朕的臣子非要拦着朕杀这不忠不义寡廉鲜耻的克君之臣？朕至今无嗣，李唐江山无人继承，难道才是朕的好臣子们希望看到的？皇上，臣斗胆所言，子嗣之事归于郡王妨害，这于理不合呀。哪里不合理？自皇上登基，后宫空悬至今，直至数日前才封了一位贤妃。你的意思是朕没儿子，怪朕自己？臣不敢，臣只是据实奏报。都起来吧。李景，看在太后和众卿求情的份上，朕饶你一命，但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拖出去，杖20。臣谢主隆恩。陛下，20杖已执行完毕。死了没？晕了。让他自己恢复养伤吧。皇上，臣有本奏。哦，你又要参谁？臣参贤妃娘娘。参她什么？贤妃娘娘恃宠而骄，刚封妃就屡屡出宫，有违宫规，请陛下严惩。屡屡出宫，她去哪儿了？城外皇庄。朕的妃子在朕允许下去朕的皇庄，跟你有什么关系？臣只是依规。朕看你参贤妃是假，对朕心怀不满是真。朕承认，刚刚梅夷忠顺郡王三族是对他过于宽容了些，但你们这些人，是不是因此就觉得朕变得好说话了？臣不敢，不敢。朕看你敢得很啊！来人，拖出去，杖毙。还有谁想给朕找不痛快的，站出来，朕一起送走。方才诸位爱卿倒提醒了朕，朕登基这么久，为何从未选秀？后宫为何一直空着？礼部尚书何在？人呢？还活着吗？启禀陛下，礼部尚书3月前被抄家了。哦，还真死了啊。那新任礼部尚书呢？尚未任命。你叫什么？任何职啊？臣礼部右侍郎周文焕。周爱卿，从现在起你就是礼部尚书了。臣谢主隆恩。起来吧。对了，你前任是犯了什么错没的？说。因为劝陛下选秀。那确实是他的错，在朕不想选秀的时候劝朕选秀，在朕需要他为朕分忧的时候他又不在了。你们说是不是他的错？是，怪刘大人不解圣意。很好，朕现在想选秀了。周爱卿，你来操办。臣领命。这次选秀的条件只有一个，自愿。自愿，不限出身，全凭自愿。不管是高官之女、勋贵千金，还是贩夫祖泽家的闺女，只要个人条件满足秀女所需，且自愿入宫，皆可参与出许。这从无先例。朕的话就是先例。臣遵旨。绕了这么大一圈子，就为了这盘醋才包了这份饺子。你们人类真复杂。什么叫这盘醋？你知道这场选秀能选进来多少攻略者？刚来了2个就给朕解决了这么多麻烦，让朕的大唐国运蒸蒸日上。再多来几个能为朕所用的金手指，你敢想象朕的大唐能发展成什么样？这个还真不敢想。废物，朕就敢想。你始皇帝未完成的大一统伟业，说不定就要在朕的手上完成了。灭6国，一统华夏，书同文，车同轨，统一货币，统一度量衡。始皇帝怎么就没完成大一统了？他没能统一全球，朕穿越前还要学外语，都是他的错。你还真是个人才。不过，你就确定那些攻略者能通过选秀入宫？不限出身，全凭自愿，这样的条件，手握金手指还过不了选秀的废物，有什么资格来给朕打工？
还有事吗？没事就退。从今往后5日一朝的早朝改到4时初开始。早了朕起不来，你们折腾着也累，一个个的晚上都休息不好，怎么为朕办事？陛下，祖宗之法，早朝向来卯时。这不是商议，是通知。谁有意见？很好，退朝。皇上，戴公公在外求见。让他进来。奴才拜见皇上。平身，说。回陛下，太后娘娘凤体违和，遣奴才请您移驾清明宫探望。身体不适就找太医，找朕干什么？朕又不会看病。下手中，奴才在。去让人帮太后请几个太医，朕国事繁忙，等忙完了就去探望。诺。启禀皇上，贤妃娘娘身边的小星姑娘在殿外求见。贤妃的人，让她进来。是。奴婢拜见皇上。起来吧，贤妃让你来的。太后娘娘命人传旨，请贤妃娘娘到身边侍疾。来人态度不善，还不让奴婢随行。奴婢担心娘娘安危，擅作主张来求陛下，请陛下恕罪。朕刚打了他孙子，还没下朝他就开始称病，派人来请朕不成，又让朕的贤妃去侍疾。你说这朝堂到底是朕的朝堂还是他的朝堂？这皇宫到底是朕的皇宫还是他的皇宫？皇上说的这些奴才不懂，奴才只知奴才是皇上的奴才，这大唐是先皇交到皇上手中的江山。你这老货，口口声声说什么不懂，朕看你这不挺明白的吗？只是这么浅显的问题，为何有些人就总是想不明白呢？走吧，去看看朕的这位母后又想闹些什么。是。臣妾参见太后娘娘。传说中的下马威，老陈婆真把自己当皇上亲娘了。太后睡着了，不需要人伺候，咱们先回去吧。谁准你走了？双目有神，中气十足。太后看起来一副比臣妾还健康的样子，哪里需要人侍病？一来就顶撞太后，贤妃娘娘是否过于放肆了？哪有你放肆啊？不知道的还以为本宫是奴才，你是皇上亲封的妃子呢。你好一张利嘴，皇帝倒是会挑人。太后过奖，臣妾只是实话实说罢了。主子，先喝药吧，身体要紧。听说贤妃是个有福气的，就让贤妃来伺候哀家吧，也让哀家沾沾福气，早日好起来。贤妃娘娘，请。贤妃娘娘这是故意不想让太后身体好转，竟敢故意打翻汤药，诅咒太后，连碗药都端不稳。贤妃就是这么伺候哀家的。无论是故意的还是不小心，药都已经被打翻了。因这贱人之过，害得太后无药可医。不，臣妾的意思是暂时没有药喝。万一就在重新熬药的这段时间，太后的病情加重了，这奴才有几条命够抵的。太后明鉴，老奴绝无此心呐！绝无此心，那就是不小心了。因你这刁奴的不小心，害得太后无药可医。你这狗奴才，还敢喊冤！奴婢该死，请太后娘娘责罚，请太后娘娘责罚。你也看到了，这狗奴才自己失手打翻汤药，还想倒打一耙，现在他自己都承认是自己的错了。好，贤妃的一片孝心，哀家是看到了。太后目光如炬，臣妾最大的优点就是孝顺。贤妃一片孝心可嘉，哀家也不好辜负。既然如此，就请贤妃到佛堂为哀家祈福，求佛祖保佑哀家早日好转吧。佛堂？贤妃不愿去佛堂为哀家祈福。臣妾自然是希望太后能早日恢复的，怎会不愿？臣妾只是一时没反应过来而已。打也打了，闹也闹了，差不多也该适可而止了。毕竟人在屋檐下，万一真撕破脸来硬的，吃亏的还是我自己。不如先躲去佛堂，等着小星去甘露殿搬救兵过来。李君临啊，李君临，你可千万要给力点，你不能只在需要我养猪时才惦记我这个贤妃啊！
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你在做什么？娘娘心不诚，这些佛米自然无法再用。我怎么就心不诚了？娘娘方才动了下膝盖，心思不专，祈福便失了效用。这便失了效用？没错，佛前祈福需身诚心诚。那这福本宫不祈也罢。娘娘这是不希望太后身体好转。本宫自然是希望太后能够好转的。那就请娘娘诚心为太后祈福。祈不了一点儿，本宫不信佛，如何心诚？娘娘若真心希望太后好转，自然会愿意诚心礼佛。本宫眼里心里只有皇上一人，神也好，佛也罢，都不配取代皇上在本宫心里的位置。嬷嬷非要本宫诚心礼佛，是想要本宫尊佛祖不尊陛下吗？老奴不敢，老奴心里自然是尊敬陛下的，只是皇上乃九五之尊，在尊敬皇上之事上，你这狗奴才竟然敢指示！奴才不敢，奴才你还敢躲？不敬陛下，你这狗奴才！娘娘，您怎么了？来人呐！我家娘娘晕倒了！我家娘娘被这个不尊皇上的奴才气晕了，快去请太医，快去请皇上！且慢！老奴倒是有个法子，正好能治娘娘的病。你疯了不成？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还不赶紧向娘娘赔罪！瞧，娘娘这不就没事了？我又没准备真动手，你们这么慌张做什么？见好就收，他到底是主子，太后娘娘也只是让我们盯着他，可没让你自作主张。那又怎样？我们可是代表了太后娘娘。是吗？朕还当你什么时候成了太后呢？竟敢在佛堂清净之地肆意伤人性命，莫非这也是太后授意？皇上饶命，奴婢只是试探。皇上，小月受伤了。传太医。是。来人，将这两个刁奴拖出去，杖毙。皇上饶命！皇上饶命啊！奴婢是奉太后娘娘之命，您不能绕过太后。哼，狗奴才，还敢拿太后压阵！太后命你等照看贤妃，有让你嚣张害人性命。尔等如此挑拨朕与太后的母子之情，到底受何人指使？来人，将他们押往慎刑司，严加审讯，务必将其同党揪出，看是不是忠顺郡王不服朕的惩戒。皇上，这会儿知道怕了。我也没想到他会对您的宠妃直接下杀手啊！即便是朕这个皇帝，每次身边都跟着几十个护卫，你这身边就一个小丫头，还敢在封闭的佛堂里给人扣下诛九族的大罪？扣帽子也就算了，你还敢在人面前装晕，给他动手的机会？你们那个时代都已经不教孩子君子不立危墙的道理了吗？我以为，毕竟是太后的人。太后必是遭人蒙蔽，对手上人施了约束。这次突发疾病，想来也是手下照顾不周。陛下所言极是，臣妾也觉着清宁宫的奴才们怕是有些不尽心，不如将清宁宫的奴才尽数更换，让内侍省另派些得力之人前去。贤妃所言甚是，就依爱妃之意，下手中可听清了贤妃所言。奴才即刻去内侍省安排人手。还不走，等着继续捡佛米。啊！是佛堂那边，贤妃不服管教，和两位嬷嬷发生了些冲突，下面的人大惊小怪，跑来汇报，已经处置好了，太后不必挂心。太后息怒，您刚被贤妃气到，身体还没好，可不宜再动怒。若有什么不顺心的，您尽管责罚奴婢。你还知道哀家不能再动怒，说，到底瞒了哀家什么？娘娘答应奴婢，听了万不可动怒，伤了身子。说吧。佛堂那边传来消息，
您派去的2位嬷嬷和贤妃娘娘发生了冲突，皇上下令将2位嬷嬷杖毙。皇上怀疑是有人指使2位嬷嬷挑拨和您的母子关系，命人将他们押入了慎刑司审讯幕后黑手。逆子，这个逆子，为了一个妃子，竟如此践踏哀家的颜面！太后，太后，太后！夏公公，清宁宫传来消息，太后被气昏过去了。皇上，清宁宫传来消息，太后被气昏过去了。太后这是又被忠顺郡王气到了。皇上圣明，拟制。忠顺郡王李景不忠不孝不仁不义，不遵国法罔顾人伦，将太后气得吐血昏迷，特以此诏申斥，着即圈禁3年，于府中闭门思过。诏。怎么如此狼心狗肺寡廉鲜士之人，还不值得朕为他昭告天下？皇上圣明。太后的事你不用太在意，只要安心完成朕交代的事，朕保你无虞。臣妾明白。生子丹的事，条件允许的话，可以多进行些尝试，不拘于养猪、鸡鸭牛羊、稻麦粮蔬，一切有子的，都可以拿来试验一下吗？臣妾记下了。小月忠心护主，赏银100两，锦缎10匹，着太医尽心医治，放他半月假，好好养伤。诺。娘娘，你醒了。皇帝来了吗？皇上派夏公公来问过安。太后娘娘，皇上下诏，申斥忠顺郡王不忠不孝不仁不义，将太后气得吐血昏迷，责令圈禁3年，闭门思过。下诏？是下诏。逆子，这个孽障，他是非要气死哀家不可吗？来人！娘娘，皇上命内务处将清宁宫的奴才从上到下换了一遍，只留了老奴1人。孽障，这个小畜生，他是要圈禁哀家！太后，太后，快传太医！太后又吐血了，你不去看看？朕不去，她只是吐血，朕去了，怕她会原地升天。忠顺郡王被圈禁，太后身边的人被换了个干净，这么大的动作，你手下那群忠臣良将们很难不多想，就怕他们不多想。袁深那个蠢货，朝堂上乱杀也就罢了，自己手下的也杀，左右牵牛卫、左右监卫门这种贴身保护的禁卫都能丢掉一个，右监卫门不在自己手中，朕心不安啊。你是想逼他们露出破绽，趁机把右监卫门拿回手中？朕一直在想，袁深真是因为从林婉婉口中问出了世界的真相，因为觉得自己是话本中的角色，才被那一个又一个攻略者逼疯的吗？皇上，您吃了吗？皇上，臣这里下雨了，您那里呢？这破奏折，朕是一天都不想批了。取朕的小黑本来，朕要杀几个人顺顺气。谁又惹皇上生气了？这么不懂事。退下。这折子，皇上上次不还说，这样的折子是地方官在向朝廷汇报天气变化。若连着几个月都收到这样降雨的折子，就该提前做好地方出现洪涝灾害的准备了。你要不看看这折子是从哪儿送来的？夔州，这地方我不是上个月就拨了赈灾粮了？哼，雨都断断续续下了3个月了，朕还要他再来提醒？那是有点过分了。你们2个一起过来，是黄庄那边有新的进展了？臣妾幸不辱命，第一批使用生子丹的6头猪皆已顺利产宰，猪仔数量与生子丹标注完全一致。不错，其他方面呢？牛羊尚在运中，用生子丹化水浸泡过的稻麦皆已种下。鸡鸭第1次试验并未成功，后经阿锦提议，找了公鸡公鸭为使用了生子丹的鸡鸭受孕，成功拿到了生子丹使用后的积分。内鸭下蛋的数量也会被生子丹影响？
臣妾实验中的母鸡，最多的一只一次下了108个鸡蛋，但臣妾只拿到了生子丹使用后成功受孕的积分，并未得到顺利生产的积分回馈。所以这批鸡蛋除了数量多之外，蒸煮煎炸都与寻常鸡蛋无异。不错，如此一来，家臣产蛋的数量就能上来，想来朕的百姓很快就有更多的肉蛋可用了。陛下仁德。自选秀之后，皇上这御花园可热闹了不少。岂止是御花园，自打选秀之后，我那宫里都不时有新进来的美人来拜见呢。那你这个贤妃倒还挺威风。臣妾可不敢威风，他们都是来打听皇上喜好的，喜欢什么花，爱喝什么茶，平日里爱去什么地方，臣妾哪知道这些啊，只能打发了。你这贤妃当得不称职啊，3个多月了，竟然连皇上的喜好都没弄清楚。你弄清楚了？当然。那你说皇上喜欢什么？皇上喜欢有本事的人帮他打工。这个我是真没办法反驳。你是何人？竟敢擅闯后宫！这位娘娘，我家主子是忠顺郡王，今日碰巧路过御花园，被娘娘美貌吸引，一时忘形，还望姑娘恕罪。皇上恕罪。何罪之有？臣妾窥探圣驾，为给皇上留下一个深刻的印象，提前安排了这场偶遇。偶遇都已经安排好了，为何又突然请罪？都是从同一个地方来的，臣妾这点伎俩自然瞒不过这2位。与其等待被拆穿，不如主动请罪。哦，你怎么就确定我们是同一个地方来的？那年杏花微雨的梗，我还是知道的。起来说话。谢皇上。叫什么名字？臣妾江西宁，是刚刚选秀入宫的才女。说。皇上，此女武功极高，不在老臣之下。臣妾这具身体的真实身份，是江湖中人口中的魔教净世神教的圣女。数月前，神教收到皇上要选秀的消息和参加选秀的条件，觉得这是个机会，就帮助臣妾混进了选秀队伍。教主让臣妾入宫后伺机蛊惑皇上，里应外合，帮助净世神教推翻朝廷。推翻朝廷？净世神教表面上是江湖魔教，实则起源于西域，暗中掌控了西域诸国近半的国家。自这魔教建立，就一直窥及着中原之地，一代代教主都在暗中发展历练，只待机会到了，便以雷霆一击灭掉大唐，入主中原。所以，你现在是要卖了魔教向朕投降？谈不上卖，臣妾本就是穿越来的，不是原本的那个魔教圣女。臣妾随身带着一个修仙系统，修仙系统要我攻略皇上，随好感度提升，解锁修行上限，修为提升了，才能得到更多的功法、灵石、丹药、法器、符钻等修仙奖励，所以我才会听从魔教的安排，通过选秀进了皇宫。那你现在什么修为？炼气1重。皇上现在对你的好感是0。不出所料，他带着修仙系统，修仙移山填海，长生久世的那种。朕听到了。只凭嘴上的说辞，很难有直观的了解。要不你给皇上露2手看看？先回甘露殿。皇上，有人下毒。不可能，在老奴的眼皮底下，绝对没有人能成功下毒。并非寻常毒药，而是一种江湖中极为罕见的混合奇毒。此毒由3种气体混合而成，单独一种非但无害，还与人体有益。但3种气味混合在一起，哪怕只是在1个时辰内先后吸入，也会合成一种无解的奇毒。中毒者会随毒性愈深而逐渐失去理智，变得癫狂，直至最后彻底成为一个疯子，且无可逆转。他说的没错，你的寝殿、朝会和这里还真被下了毒，怪我，因为你本身与国运绑定，大唐不灭就不会受到任何伤害，而疏忽了这些。
只是些对朕无害的东西，怪你做什么？与其自责，凡事不如多从别人身上找找问题。肯定是太后和忠顺郡王要害你，这就对了嘛。有什么锅想着多往敌人脑袋上扣，别什么都往自己身上背。这是什么毒？可知道出自何人之手？此毒无名，我也只在魔教的秘传中看到过只言片语的记载。据传，江湖中的隐泄门派百花宫有一种奇毒，乃由100种毒花、100种毒虫混合调配而成。百花宫？没错，此毒乃百花宫秘传，非寻常门人弟子所能调配，所以下毒者必然和百花宫有关，还得是百花宫的关键人物。臣妾听闻，数月前，百花宫少公主曾来过京城。忠顺郡王，朕要如何信？若真如你所说，那所谓的敬世神教，实则是西域多国背后的掌控者。朕要如何相信所谓奇毒不是你这位西域来的圣女欲挑起朝廷和江湖冲突的说辞？臣妾不是西域之人，原身虽是敬世神教圣女，但本身却是中原女子，又是因武道根骨出众，被魔教暗中派人灭了满门，再由恰好路过的教主出手救下，带回了西域抚养。他们都以为原身不知情，但原身早已查清了一切，一直蛰伏在魔教之中，就是为了有朝一日能够复仇。原身和敬世神教都不是一条心的，臣妾本身又是穿越的，还带着攻略您的任务，就更不会放着皇上不选，和敬世神教站在一起了。空口无凭。还有一个原因，皇上完全能够信任臣妾。什么原因？受系统限制，我们这些攻略者无法做出任何主观上会伤害到皇上的事。系统确实有这样的限制。不止系统，我这破随身空间也存在着同样的约束。不能伤害朕，倒是委屈你们了。皇上，臣妾绝无此意。也没说你们有，紧张什么？起来吧。哼，朕名义上的母后要帮助朕的侄儿抢朕的皇位，西域的魔教暗中图谋朕的江山，如今就连那所谓的江湖都有人想要朕的性命。你们说朕是不是太仁慈了？一个个又跪在地上做什么？朕要的是你们能为朕办事，想要人跪，朕的朝堂上有的是人。敬世神教既然在江湖中被称作魔教，想来在江湖中的名声应该不太好。身为魔教圣女，你手中有没有什么能引起正魔两道争斗的把柄或隐秘？那些自诩正道的江湖人士，对魔教中人向来是一见面就喊打喊杀的，但也多只是嘴上喊喊。若真要他们不惜性命互相拼杀，江湖中人其实也挺惜命的。圣女，你出身魔教，有没有接触过一些有较大缺陷，但也极为强大且能够速成的武功秘籍？有较大缺陷，极为强大，还要能够速成，比如欲练神功、必先自宫之类的。葵花宝典，这里也有葵花宝典？没有，这里的魔教是敬世神教，又不是日月神教。那有没有类似的？这个也没有。不过什么？虽然这个世界没有葵花宝典，但我可以弄出一本葵花宝典。弄出一本？你那个修仙系统还有这种奖励？虽然修仙只是刚入门，但新手礼包的功法是领取后直接领悟的，再加上原身多年的武道经验和在敬世神教接触到的各种武功秘籍的积累，不说弄出能让人由武入道直接修仙的武功秘籍，创造一门能让人速成一流甚至绝顶高手的武功秘籍，我还是能够做到的。我好像有点没听明白，不是说要挑起正魔两道争灯的事吗？怎么好端端的突然说起葵花宝典了？欲练神功，必先自宫。若真有这样一门能让人速成为绝顶高手的武功秘籍，还真能让江湖大乱。怎么乱？世界上从来不缺背负深仇大恨的，被灭满门却无力复仇。这时候你面前出现了一本葵花宝典，你练不练？而只要有人练了，你刚灭完别人满门，突然听说还有个活口，而这活口还练了葵花宝典，恰好你手中也有一本葵花宝典，看看身边的家人，你是练还是不练？这功法在强大速成之余，能否兼具一定的诸如延缓衰老、延年益寿之类的附加效果？可以。仇恨与危机固然能够带来极大的动力，但长生的诱惑也不可小觑。所以，这专门创作的武学
与其叫做葵花宝典，不如改成长生诀。长生诀，长生。江湖之中的顶尖高手，有没有我们的人？总领天下道门的张天师曾受先皇册封，尊皇室正统。40年前曾创下过一人独战魔教教主，左右20与4大护法，当场斩杀魔教幼使并3位护法的战绩。且那位魔教教主逃回总坛不久后，也重伤而亡了。还有吗？崇宁12年，意甲进士及第的那位周探花，10年前拜访张天师，曾以双指挡住张天师一剑。拜见山庄乃太宗剑力，世尊皇权。那位独孤剑圣更是引有当世剑道第一人之称。独孤剑圣，当世剑道第一人。独孤剑圣强则强矣，13剑下几无敌手，但要说当世剑道第一人，却有些言过其实了。剑仙剑圣，一人化简为繁，一人化繁为简，皆为剑道极致，没真正比过之前，谁才是真正的剑道第一人，尚无法定论。还有个剑仙，剑仙业无缺，一手剑术千变万化，如谪仙凌尘，与剑圣独孤剑互为剑道的2个极端。还记得你给朕讲过的故事吗？皇上说的是哪个故事？决战紫禁之巅。您是打算？没错，江湖中若凭空出现一本长生诀，或许还会有人犹豫，怀疑这其中会不会有阴谋。但如果这长生诀是一直被极力隐藏的绝世神功，是他们自己费尽心思去挖掘发现的呢？不是在说决战紫禁之巅吗？怎么还和长生诀扯上关系了？因为可以以决战紫禁之巅为引子，引出长生诀，让江湖人士自己发现这门绝世神功了。怎么发现？简单，第一步，先在江湖中散布消息：月圆之夜，皇城之巅，一剑西来，天外飞仙。江湖之中最有名、最强大的2名剑客，剑仙与剑圣要在皇城决战，争出谁是当世剑道第一人。据说，那位独孤剑圣已经启程赶赴皇城，这正是月云之夜，皇城之巅，一剑西来，天外飞仙。你们说，这决战皇城之巅的传言，到底是真的假的？这还有假？没听说吗？那位独孤剑圣都已经启程进京了。可是，我听说叶剑仙那边一直没什么动静了。剑仙剑圣的消息，能让你听到一个就不错了，你还想都听到啊？就是，剑圣剑仙何等大人物，要不是真的有这个决战皇城之巅的约定，独孤剑圣会千里迢迢赶赴皇城。有道理，那兄弟几个要不一起去凑凑热闹？剑仙剑圣决战皇城之巅，这般江湖盛事，怎么能少得了我？同去。江湖中人都好热闹、好名望，这样的消息足以来绝大多数江湖中人的目光聚焦京城。有一个问题，独孤剑圣是皇上的人，愿意配合您演戏，可那位叶剑仙应该没有那么听话吧？有一个听话的就行了。至于另一个，消息都传到这儿了，由不得他不来。师父，查清楚了，那位独孤剑圣确实已经启程赶赴皇城了。收拾一下，明日启程。师父，这其中是否有诈？只要剑圣动身，就由不得那叶无屈不来。如此，在江湖传得沸沸扬扬，无数江湖中人齐聚京城之时，2名当世顶尖剑圣果真在上元佳节月圆之夜决战于皇城之巅。2人酣战正浓之际，一道身影如鬼魅一般，凭空出现在2位顶尖剑客的战场上，屈指轻弹2下，轻描淡写般击退2名顶尖剑客。独孤剑，皇城大内，岂是尔等撒野之地？好身手！阁下是？咱家名后不值一提，不过是服侍在皇上身边的一个奴才罢了。不好，快撤！这一战后，皇宫里有位深不可测的太监的消息会迅速传遍江湖，
消息传开，许多江湖人士都在议论这太监是谁，练的什么武功，究竟有多强的时候，京城突然戒严，禁军满城搜查，却无人知道究竟在查什么。话说那月圆之夜，皇城之巅，剑圣双剑交锋，斗的是天昏地暗，日月无光，眼看就要分出胜负，忽见一道紫影如鬼魅般出现。话说回来，谁知道这太监究竟什么来头，练的是什么武功？身份吗？那位公公离去时不就说了，咱家名号不值一提，不过是服侍在皇上身边的一个奴才罢了。服侍在皇上身边的，除了那位总管太监下手重之外，还能是谁？至于武功，这般绝世神功，又岂是我等能够知晓的？这是怎么了？听说宫里丢了东西，皇上下令全城戒严。丢东西了？丢了什么东西？这么大动静？谁知道呢？但看这阵仗，怕不是寻常物件。奉皇上旨意，全城戒严，所有人等不得随意出出，各坊各巷逐一排查。禁军的动作必然会让人联想到刚结束不久的那场决战。那要是联想不到呢？他们不联想，你不会派人帮他们联想。朝堂、民间、江湖众说纷纭，猜测四起。这时候再让人放出一条消息，有魔教妖女借选秀混入宫中，意图行刺，被那位太监打下。妖女虽未得手，却盗走了宫中一件重宝，全身而退。就在江湖中众说纷纭的时候，那位从宫中逃出去的圣女果真在手下面前掏出一本长生诀。这消息再由正道安插在魔教的卧底传出去，你们说那些江湖中人会不会对这本长生诀心动？圣女，你没事吧？计划失败，我身份暴露了。皇帝身边有个高手，好在我偷到了这个，也不算白费功夫。长生诀，这就是那太监的武功秘籍。我亲眼看到他出手击退的独孤剑和义武诀，立刻安排人手掩护我离境。我要第一时间将功法交到教主手中。是。掌门，苏师兄密信。消息可靠。密信是苏师兄按启用暗线亲手送出的。密切关注魔教动向，查一下那位魔教圣女的踪迹。师傅，蛊惑狗皇帝的计划虽然失败了，但我偷到了这个，也不算亏。好一门绝世神功，创此功者当真是天纵奇才。教主，这武功极为精妙，若能炼至大成，不说当世无敌也差不多。而且这功法能够速成，寻常之辈3-2月足以跻身1里，只是代价有些大。什么代价？宁儿做的不错，下去好好养伤吧。欲练神功，必先自宫。圣女拼死带回长生诀，魔教教主亲自验证，乃是一门绝世神功。消息经卧底传出，引得正魔两道皆欲占为己有。圣女借立功养伤之机，突然偷袭魔教教主，爆出当年被灭门真相。刺杀失败后，圣女带着长生诀逃离魔教总朝，正魔两道的视线自然都会聚焦到这位失去了魔教庇护又身怀重宝的魔教妖女身上。休养的如何？可好些了？多谢师傅赐养，再有半月便可痊愈了。那就好，进来吧。关于那位紫袍太监，为师要详细了解一下。为什么本尊自认待你不薄？待我不薄，是指看上我的武道天赋，就让人杀我全家，灭我满门，再装作路过的样子，好心将我救下，带回魔教府殿。既然知道了，当初是我太过仁慈了，确实不该留你到现在。
为，死活无论。是。带着长生诀叛教，有心这门神功的正魔两道自然会不遗余力地对圣女围追堵截。圣女被逼急了，直接雇人将长生诀印刷10万份放在各处书店售卖，每本只需10两，应该很合理吧？10万份。话说正魔两道加起来能凑齐10万人吗？有多少人想买不重要，重要的是要让想买的人都能买到。10两银子的价格又能确保这秘籍祸害不到普通百姓。可欲练神功必先自宫的功法，怎么保证买到的人就愿意修炼呢？他们不会怀疑这是魔教妖女故意丢出来祸害江湖的吗？这时候就需要我们的人进行一些良性的引导。就在许多江湖中人闻讯买了长生诀而对着欲练神功必先自宫这8个大字愁眉苦脸愤愤不平之时，有几位江湖名宿直接站出来证明这10两一本的长生诀是真的绝世神功。你说这数以万计的购买者中，会不会有人忍不住修炼？长生诀，那不是被魔教圣女偷走的绝世神功吗？假的吧？真秘籍怎么可能10两银子一本？管它真的假的，10两银子又不贵，买一本看看不就知道了？没错，万一是真的，不就赚到了？掌柜的，给本大爷来一本长生诀。好你个老东西，竟敢拿这种东西来戏耍本大爷！这位兄台好大的声威啊！谁他娘！不知小店有哪里招待不投，竟引得兄台如此动怒。周探花。周探花，并非我故意惹事，实在是，您自己看吧。这秘籍有何问题？你没看到扉页上的文字？欲练神功，必先自宫。这秘籍是在我名下的书司印刷的，当初那位姑娘找上门时我就看过了。虽然修炼条件有些过于苛刻了些，但秘籍确实是真的，否则我也不会接下来印刷的生意。咱们的秘籍本就是真的，任谁来了也说不出假的。既然确定了真伪，这秘籍就很容易在江湖中流传开。一旦广为流传，正魔两道人手一份，这东西练不练就由不得自己了。正如苏锦说的那样，混江湖的谁没几个仇人？你不练，你能保证你的仇人也不练？欲练神功，必先自宫。怎么了？没什么。师父，各大门派都在商议如何应对长生诀流毒之事。青山派的于门主，请您一同过去。告诉他们，老夫身体不适，去不了。是师父。哪怕有了秘籍，确定了真伪，也不是所有人都能狠得下心去练。毕竟和人有生死大仇的只是少数，不是到了性命攸关的当头，没能看到实质的收益，很多人是狠不下心，做不出那份牺牲的。这时候，就又到了我们进行些良性引导的时候了。怎么引导？假如在一部分江湖人迟迟无法下定决心的时候，
一个江湖中有名的苦大仇深、背负灭门之仇的废柴，练了长生诀，短短数月就成为绝顶高手，灭了仇人满门，成功复仇。这一消息传出后，原本还在纠结迟疑的那些人，能否直接下定决心？树立典型，可这样的人应该不好找吧？就算是自己人都不好安排，毕竟要被灭满门。所以才说，想要计划能够顺利执行，就少不了我们从旁进行良性引导啊。没有这样的典型，那就挑一个名声不佳、作恶多端的家族或势力，挑动另一个同样声名蓝旗的势力与他们发生冲突。再派人两边撺掇两头杀，让他们结下生死大仇，再帮着一边灭了另一边的满门，只留一根独苗，顺便废了这根独苗的武功，提前帮他自宫，为他创造出修炼长生诀的最佳条件，再给他留下一本长生诀。等这个人练成后成功复仇，全天下都会知道长生诀真的能让人变成绝顶高手。我被淹了，是谁？究竟是谁？长生诀。青山派，血债，血偿。听说了吗？什么？青山派？青山派灭了夏家庄那事儿都3个月了，你不会才知道吧？谁跟你说青山派灭掉夏家庄的事儿了？难道青山派又干出了什么大事儿？没错，说起来，这事儿还和青山派灭了夏家庄有关。啊，快说说，快说说！夏家庄那位少庄主夏风，你们还记得吧？哼，那位只学了些花拳绣腿，江湖中出了名的废柴。好端端的怎么提起这位了？夏家庄不是被灭门了吗？难道他没死？没错，不仅没死，这位啊，还刚刚把青山派给灭了。等会儿，你再说一遍，谁灭了谁？不是青山派灭了夏家庄，是夏家庄那位废柴少庄主把青山派给灭了啊！没错，我亲眼所见。我与青山派的一位弟子有些交情，前日临近黄昏路过青山派，原准备去拜访一下借宿一宿的，结果还没等我上山，就听到山上传来喊杀声。一听那动静，心知不妙，我就没敢再上去，而是找了个地方躲了起来。1个时辰后，我亲眼看到那位夏少主从青山派上下来，我躲着没敢出声，一直熬到天亮。再上去看的时候，整个青山派1尸7口的尸体整整齐齐被摆在了演武场上。不是说这位夏少庄主是出了名的废柴，就算当初夏家庄灭门时他机缘之下躲过去了，这才不过3个月，他怎么做到一个人把整个青山派灭掉的？我有一个猜测，但不知对不对。什么猜测？我前日见到那位少庄主时，我有注意到他的面容阴冷，面白无须，行走间动作还有几分妖娆，就跟宫里的太监差不多一样。你是说长生诀？一个江湖中出了名的废材，只因练了长生诀，短短3月就以一己之力灭了整个青山派。这样巨大的提升，这样肉眼可见的收益，那些原本就又有几个还会再犹豫，狠得下心修炼长生诀的，无论正道还是魔教，都会越来越多。这时候，你再挑几个当初追杀过你的正道人士去寻仇，并故意暴露行踪，一边引来魔教捉拿自己之人，一边引来正道想要杀自己复仇之人。这又是为什么？长生诀正魔2道都练了，两边实力都有了极大的加强，不得找机会让他们互相消耗一下。可这明明是两边联合起来追杀我们圣女吧？所以这时候就不能再继续让他们追杀了。暴露贤颂引的正魔2道的人来围剿后，你就不需要再隐藏实力了，直接显露出碾压所有人的实力，杀光正道来围剿你的那一方。但魔教这边却只除掉几个正道安插之人，将其余人放走。不是，我的意思是皇上英明。既然来了，就出来吧。圣女，看在相识一场的份上，束手就擒，我给你个痛快。还有呢？
准备继续藏着。妖女，杀我弟子！今日老夫就要为民除害。聒噪！当初追杀我的，不会以为事情就这样过去了吧？圣女，家里进鬼了都不知道，回去告诉教主，我玩够了就回去。圣女这是什么意思啊？圣女叛教，似乎另有隐情。就连魔教自己人都怀疑圣女叛教另有隐情的时候，江湖中突然出现明确的传言，魔教圣女叛教是假，与魔教教主合谋故意把长生诀送到正道手中才是真。而这时，再有一些神秘人士在两边挑拨一下，正魔大战还怕打不起来吗？你们说这几个切了没有？另外几个不知道，但靠窗的那个连胡子都没有，肯定是切了。该死的魔教妖人怎么凭空辱人清白？我明明才15岁，还没到蓄须的年龄。那你切了没？这就是所谓的正道名门吗？切都切了，还说什么辱人清白？就是，自徐正道练长生诀时，也没见你们犹豫啊。这个试试啊！怎么恼羞成怒了？违背祖宗的事儿都干了，这会儿倒在乎起颜面来了？只要魔教身上泼的脏水够多，只要暗中挑拨的够狠，正魔之战无可避免。正魔之战爆发，我们的人混在其中，为双方各添一把火。等他们打出了真火，打得两败俱伤，朝廷再出手镇压江湖动乱，到时候该抓的抓，该杀的杀，那些为非作歹、残害百姓的势力都一并收拾了。像百花宫这种江湖势力，应该少不了欺压百姓、残害无辜的罪行吧？没错，没有我也会帮他们编出来的。皇上，似百花宫这般江湖势力惯会为自己邀名，为防百姓被其伪善之行欺骗，臣以为当从现在起，将百花宫种种恶行一一公示于众。准。似百花宫这等勾结忠顺郡王、毒害君上的势力，能准许他们再多活几月，真是皇上的仁慈了。却不知届时镇压其门派，能否如愿的查到他们与忠顺郡王与太后勾结的证据？似这等势力都会有存放机密的暗格，倒是我亲自去找证据。我的空间可以隔着障碍把证据，不是，是隔着障碍探查到暗格中有没有证据，到时候我可以跟着一起去。臣拜见皇上。免了，自己看吧。皇上，这些可是朕的人亲手从百花宫搜出来的，还能有假？皇上，诸位大人，这些是自甘露宫和皇上寝殿中查出来的余毒，若有质疑，可自己试一试这毒是否无解。太后病重，久治不愈，迁到城外行宫休养都没意见吧？陛下仁德，陛下仁德。宣忠顺郡王上殿。李靖，你可还有话说？皇上，臣冤枉。冤枉？你的意思是朕自己给自己下毒来诬陷你？丞相，皇上，忠顺郡王毒害君上，按律当诛九族，只是九族就算了，毕竟是朕的亲侄儿，就满门抄斩吧。其党羽上下主谋全部诛九族，余者皆斩。家眷族亲尽数流放，欲赦不赦。另外，太后久病不愈，即日起移居城外行宫养病，没有朕的旨意，任何人不得打扰。陛下，光处置他们，把你忘了是吧？又兼卫门大将军魏晓守会攻城不利，使江湖人士闯入皇宫，念其劳苦，朕予以改过，怎奈其不思己过，不念君恩，参与谋逆之事。今罢其右监卫门太后亲侄儿之职，诛其九族。念在你是太后侄儿的份上，朕就不杀你了，送去静室净身后，安排去行宫伺候太后吧。皇上饶命！皇上饶命啊！还有谁有意见？退朝。
此次如此顺利，你功不可没。说吧，想要什么奖励？为皇上分忧是臣妾分内之事。江湖之中，或者魔教弟子，可有谁知道你的名字？江湖正派都叫我魔教妖女，魔教弟子称我为圣女。知道我名字的只有照顾元神长大的老嬷嬷以及教主左右二使。老嬷嬷几年前便已离世，如今魔教教主和左右二使皆已不在人世。江湖之中或有人知道我姓江，但已无人知我名。你指？奴才遵旨。民女江西宁捉拿魔教圣女，镇压江湖动乱有功，朕心甚悦，封贵妃。臣妾谢皇上封芳。起来吧，你应得的。就封个妃，这么高兴，我能出击了。8万，杠！又杠！你今晚手气也太好了吧！运气，运气。9条，碰。千夏，你是不是又开挂偷偷算牌了？我这是纯粹的数学概率，跟开挂无关。这把算我的，不玩了。今儿没什么状态。怎么了？先是一个3品镇灾使，如今都升2品了。后是一位贤妃，4妃之位冠绝后宫。这2位也就罢了，毕竟比咱们来了早。可如今连跟咱们一起进宫的都封了贵妃了，咱们几个呢？连皇上的面都没见到呢。不能再等下去了，再等他们都攻略完了，咱们还连汤都没喝上呢。可是不等咱们又能怎么办？总不能直接冲过去说皇上，我是穿越者，我有金手指吧？为什么不能？现在的那3位，哪个不是自曝身份才上位的？咱们继续藏着掖着，皇上凭什么注意到我们？可也不能只看见这3位的风光，就忽略掉这大半年死在皇上手底里的那些亡魂啊！咱们和他们不一样。哪里不一样？他们死是因为手段太脏了，而咱们都有金手指。大清早的，谁惹皇上生这么大气？自己捡起来看看。这位刘御史参阿锦，贪赃枉法。整理一下这位刘爱卿的罪证，朕不希望他能看到明天的太阳。诺。今天怎么这么早？之前不还和苏锦一起喊着什么早八狗都不上吗？手上的活好不容易盘顺了些，我也不想起这么早，可一大早就有人登门了，托我帮您引荐一下。哦，您懂的。宣进来吧。顾宝林。宣顾宝林觐见。臣妾顾南之参见皇上。起来吧。谢皇上。想清楚了？想清楚了。说说吧，什么情况？有什么本事？臣妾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和贵妃娘娘、贤妃娘娘来自同样的地方。臣妾随身带着一个神医系统，拥有能够活死人、肉白骨的超凡医术。系统还自带医药空间，能提供一些不属于这个时代的药物。活死人、肉白骨，这是臣妾自己制作的续命丹，只要还有一口气，就吊住命3天。皇上，丹观其色，闻其味，不似毒物。传太医，再去天牢带个重伤的死囚过来。皇上，此人刚被伤及脏腑，最多再撑半个时辰。这不可能！他的伤势明明……续命丹只能吊命3天，不能治愈。3天后若无救治，依然会活死人，肉白骨。臣妾确有起死回生、白骨生肉之法，但有次数限制。且要朕的好感。是。现在可以试一次。可以。
这起死回生之法，重点在那9根金针。金针注入生机，是起死回生的根本，但需辅以超凡医术金针刺穴。金针刺穴是你本身医术的一部分，限制你的是这金针的获取难度。是。把苏锦找来。皇上找臣何事？那金针可还有剩余？新手礼包开出了9根，皇上的好感提升10点后，又给了9根。收起来。真能起死回生啊！这比阿宁的修仙手段都离谱了吧？你那什么东西都能刷新的空间不离谱，玩玩手中那些只要怀了孕连仙家法器都上不了的生子丹不离谱。也是，在没遇到他们之前，和他们比起来，我的空间是最废的。在遇到他们后，我这无论他们拿出什么东西都能批量刷新的空间，好像才是最离谱的。批量刷新？你还不知道，阿锦是带着他家200多瓶的大平素一起穿越的。穿越之后，空间发生了变异，任何东西放进去超过24小时就能被空间记录。只要这记录不被新的记录刷新掉，每次取出的东西都能在次日凌晨0点重新刷新补货。什么东西都可以，我的生子丹、美颜丹、回春丹之类的都可以。阿宁那个修仙系统奖励的灵石、法器和符算也都可以。你这起死回生的金针能不能刷新，得试过才知道。难怪。你方才说那续命丹是你自己制作的？是臣妾根据系统给的方子自己炼制的。所以，你的超凡医术是真的掌握了知识理论，而非利用系统的能力去治病救人。是，系统给的是医术，不是技能。把你目前有资格购买的丹药，每样买3份出来。好，生子丹、美颜丹、解毒丹、止血散、驻颜丹，现在有资格购买的丹药一共9种，每样3颗。这些丹药，你试试看能否研究出配方，不需要完全一致，哪怕效果弱也行。系统的医药空间里有分析仪器，但需要至少半个月才能得出初步结论。你2人做好后勤工作，尽量为他提供研究所需。是皇上。先坐好吧。拟旨，顾宝灵晋为昭仪，赐居承香殿。谢皇上。麻将这东西玩起来还挺有意思。是挺有意思。哼，胡了，清一色豪华7对捉5魁。你不会是作弊了吧？你怎么凭空辱人清白？什么清白？你自己亲口说的，你可以筑基了。那咋了？还咋了？筑基可以神识外放。你是不是偷偷看牌了？谁偷偷看牌了？我看得光明正大。我就是用了又怎么样？你耍赖，我就耍赖了，你能拿我怎么样？我什么我？皇上，顾昭仪在殿外求见。我就说吧，他们今天肯定会来。不玩了，不玩了，正事要紧。都带进来吧。诺。臣妾拜见皇上。起来吧。不给朕介绍一下？皇上，这3位是臣妾在宫中认识的姐妹，和臣妾都是一个地方来的。和臣妾一样，她们也都有各自的金手指，不如让她们自己来给皇上介绍一下。从左到右，一个个来吧。臣妾沈之意是去女选秀进宫的玉女，随身带有一处灵泉空间，空间里有灵田百亩，灵泉1口，还有山脉雨林、湖泊沙漠和一小片海洋。虽都面积不大，
但种出来的作物养殖的动物都比寻常的动植物长势更好，产量更高，品质更优，且空间内的时间比外界流速更快，大概是1:10的比例。灵泉空间灵气浓度怎么样？这我也不知道该如何判断。能进人不？可以。能让我进去看看不？这可以。怎么进去？需要我失去抵抗能力不？不用，只要碰一下就可以了。皇上，他这灵泉空间内灵气浓度极高，都赶上极品灵脉了，比一些修仙大宗门的驻地也不差多少。最重要的是，这空间内蕴时间、空间和生命法则。之前您不是还嫌生子丹的高产无法遗传吗？有了灵泉空间的生命法则，这些问题都能够解决了。灵泉空间能保留生子丹带来的高产，让它稳定遗传。保留生子丹的完整效果自然是不可能的，但确实能保留一些良性的高产优势，稳定遗传。而且，灵田空间中灵气浓郁，其中生长的动植物还有几率进化为灵植、灵兽。不错，拟旨：玉女沈之意进宝有功，升昭容，赐居琼华殿。臣妾谢皇上封赏。按贵妃所言，你这灵泉空间潜力极高，日后你就与贤妃一起合作，早日培育出更高产、更优质的作物和牲畜。此外，即使灵泉空间，普通动植物都有概率进化为灵植、灵兽，那药材应该也有概率进化为灵药吧？至少种出来的药材要比外面的药材好，且所需培育时间也更短。两位爱妃也可以多多合作，在灵田跨分出一片药田，种上一些稀缺的药材，将灵田空间的价值和超恩医术发挥出更大价值。是，臣妾叶千夏，工部右侍郎之女，去岁入宫的才人。臣妾穿越后，脑子里多了一棵科技树，可以根据自己的研究方向与研究进度，点亮科技树上的枝叶，获得各种符合自身研究欲望的科技。科技，就是婉婉他们说的那种能让黑夜亮如白昼的电灯，无需人力便能日行千里的汽车，能让人飞上天空的飞机，乃至一瞬间能将朕的京城夷为平地的炮弹。这个科技树本质是个适应于臣妾自身所学之和研究期望的技能树，能够点亮什么技能取决于臣妾的研究方向和研究期望。从造纸、印刷到火药、蒸汽机，乃至更高级的科学技术，就能点亮相应技能，得到期望中的收获。而若能够接触到修仙侧的技术，也能得到将科学与修仙结合起来的研究成果。不错，你们那个时代那些日雄千里的汽车，能载人飞上天空的飞机，能载着城市在海上移动的航母，朕全都要。贵妃所说的能千里之外取人首级的飞剑，能顷刻间将万人大军转移到千里之外的传送阵法，朕也要。爱妃这个科技树刚好满足了朕的全部需要。是。朕给你6步行走的权利，需要了解什么就自己去看去问，需要什么资源直接找苏锦。谢皇上。臣妾夏听柴，去嗣入宫的宝灵。臣妾是被一个叫做战神系统的系统强行绑定后穿越的，可以通过杀敌提升等级，每升1级，力量、敏捷、体质、精神等属性都会有所提升，还有几率爆出技能。这不就是跟游戏角色一样的数据化吗？也可以这么说。杀敌提升等级，这不就跟朕的军队一样？不同的是，朕的将士们是通过杀敌提升品阶，获得权势、财富和地位，而这战神系统杀敌升级，提升的是自身的实力。这个等级提升起来难度如何？你可曾尝试过？这个，臣妾在穿越后也做过一些尝试，想办法栽杀了几只鸡鸭和鱼，甚至还亲手杀过一头羊，结果没用。臣妾怀疑，要么是这些占生术对臣妾没有敌意，未能被系统判定为敌，要么是种类不对。种类，去天牢提几个死囚，试试。如何？皇上，臣妾升级了，等级从1级升到了2级，4维属性都提升了，还获得了一个名为横扫千军的技能。横扫千军，名字有点夸张的成分。技能效果是对前方120度范围内的所有敌人造成2倍力量与速度之和的伤害，伤害范围是武器长短而定。继续。等级升到3级后，系统提示皇上对臣妾的好感不足，无法继续升级。哦，
系统让臣妾攻略皇上，等级的提升受皇上的好感限制，好感不足，杀再多敌人也只能累积经验，等级无法提升。再试试。狗东西果然能主动控制好感。皇上，臣妾的等级提升到了5级，又得到了一个新技能，力量强化。力量强化是一个被动技能，力量属性获得 1.5 倍的永久增幅。去帮他试试水准。多谢。如何？介于炼气1重到2阶之间，但没有灵力。同样都是穿越的，同样都有金手指，他们几个都封了嫔妃，唯独你什么都没有，你心中可有疑惑？皇上不给臣妾封赏，一定有皇上的理由。臣妾来到这里，也不是为了皇上的封赏。既然能为朕所用，怎能少得了你的封赏？只是，相比起这后宫中的嫔妃，朕帮你准备了一个更合适的位置。你自己应该也清楚，你这战神系统困在后宫，纯属浪费天赋。既然是杀敌才能升级的战神系统，自然是要让你有敌可杀的。而若论杀敌，又有哪里比边关的敌人数量更多呢？皇上，您要让臣妾去边关，可是有何顾虑？但说无妨。臣妾并无顾虑，只是臣妾毕竟是您宫中的宝林，若去了边关，朝中那些大人们会不会有意见？有意见？朕倒要问问他们是对朕的决定有意见，还是对自己的九族有意见。至于边军将领，这是……掀开看看。这枚金牌你随身携带，待朕于边关行走，见金牌如朕亲临。此乃天子剑，是你们后世许多人都很喜欢的太宗皇帝的佩剑，今赐你傍身，可上斩王公，下斩谗臣。皇上但有差遣，臣妾莫有不从，百死无悔。什么死不死的？朕要你们都好好活着。大将军赵恒拥兵30万养寇自重，连年克扣军饷，拿朕的钱为他自己收买军心。朕要你去边关查清他私藏的军饷所在，将赵恒拿下，押解进京。此行朕会给你一对暗卫，可于万军从中保你安全无虞。金牌与天子剑，不过是方便你届时能便宜行事。臣妾定不负皇上所托。按照皇上的吩咐，抵达边关莫要轻举妄动，可先着手调查赵恒手下的心腹，谁跟他面和心不和，谁暗藏着野心，都要一一查明。给你们3天时间。是。娘娘，查清楚了，赵恒手下心腹将领23人，有异心者多达16人。16个，倒也在意料之中。军中血性男儿，谁不想建功立业、封妻引子？赵恒稳坐第一把交椅，收拢心腹的同时，也挡住了下属晋升的渠道。他们有异心，再正常。他们有什么错呢？不过是太想进步了罢了。娘娘打算怎么做？安排一下，我要见一见这位周震周副将。是。又一年寒冬将至，本将军敬大家一杯。大将军，末将有一言，不知当讲不当讲。说。今冬苦寒，比往年更甚，
将士们已有数月未发军饷，家中妻儿老小嗷嗷待哺。末将恳请大将军能否先发放一部分军饷，以安军心。若将他们逼得太紧，动摇了军心，届时草原异族来犯，恐会溃败而逃啊！蠢货！轮得到你教本将军做事？研发军饷就会动摇军心，那要你们何用？军心不稳，你们不会好生安抚，他们的父母兄弟妻儿都在身后，哪有那么容易溃团？滚出去！这位是夫君，这位是京城来的贵人，说是您的故旧，妾身便先招待着。皇上万岁！周将军，起来说话。赵恒克扣军饷，养寇自重，皇上派我前来彻查。周将军，你可愿为皇上分忧？末将愿为皇上效死。很好，赵恒贪墨的军饷藏在哪里？他有哪些不臣之举？你知道多少？都说出来。赵恒及其亲属名下有几处隐藏宅院，末将怀疑那里藏有军饷。另外，3月前赵恒曾将一个年轻女子接入府中，那女子来历不明，却极受赵恒信任，或许是个突破口。你派心腹协助本宫的暗卫去查，记住，此事不可声张。末将明白。将军还在犹豫什么？从近日京中传来的消息，我总觉得咱们这位皇帝陛下有些不简单。不简单？有哪里不简单？不就是个暴……连太后和忠顺郡王都被斗倒了。清君侧。来人！恐怕你们没有这个机会了。押回去，交给皇上发落。皇上登基至今，每年军饷都按时量量发放。知边军苦寒，去岁还特意加了1倍军饷及物资，今年又在去岁基础上加了3成。可是这些军饷物资全被赵恒一人贪墨，将士们到手的军饷实不存一。还我军饷，实不存一，叛徒！本宫奉皇命彻查，现已掌握赵恒贪墨军饷、养寇自重、意图谋反的种种罪证。奉皇上旨意，即日起，赵恒及其家眷押解进京，听候发落。清查出的军饷物资尽数补发。皇上万岁！皇上万岁！报！城外80里发现异族大军踪迹，兵力约10万，正朝边关而来。10万！阿大、阿二，你2人领人将赵恒及其亲属押解进京，不得有误。是。周将军，今命你暂代大将军之职，坐镇中军。末将遵命。今岁苦寒，草原之上牛羊冻死无数，异族集结10万大军，南下之心昭然若揭。娘娘，末将愿立军令状，誓死守卫边关，绝不让异族越境半步。只是死守吗？你留下守城，本宫亲率3000玄甲重骑出城退敌。3000，娘娘，金牌在此，如朕亲临，周将军只需听命行事。这末将领命。皇上，
这是第一片量产的火枪，有效射程150步，远超弓箭。好东西，继续改进。朕只要最好的。是。皇上，边境800里加急。送去好生休养，让太医给他看看。传丞相、6部尚书及3品以上官员，即刻来甘露殿议事。臣等参见皇上。平身。看看吧。赵恒克扣军饷，拥兵自重已被拿下，贪墨的军饷正在清查。异族于此时领10万大军扣关。朕的下爱府亲率3000玄甲军迎敌。陛下，夏听禅一介女流，不守妇道，擅自领兵出战，此乃祸乱军中，动摇国本之举。臣请陛下严惩。周御史御前失仪，罢官免职，拖下去。这玩意儿叫火枪，叶爱妃新研制出来的，射程150步，威力可穿透铁甲。边关的事，你们做好准备，粮草辎重，户部筹备，兵部调兵，随时待命。异族不老实，朕就教教他们老实。遵旨。赵恒贪墨一案，竟还牵扯出这么多朕的忠臣良将呢。朕平日对你们，是不是还是太仁慈了？皇上息怒。息怒。一问就是重政迎朝，一查就是贪赃枉法，你们让朕如何息怒？赵恒贪赃枉法，意图谋反，夷3族。柳庆庆蛊惑赵恒谋反，押解回京后送往菜市口凌迟。名单上的涉案人员，无论官职大小，无论参与几分，全部处死。800里加急！皇上，边关800里加急！朕要离灭草原异族，现在能抽调多少兵力？朕的夏宝林领3000玄甲铁骑破草原10万异族，阵斩异族3万有余，余者溃散而逃。如此猛良机，若还不能抓住机会将草原异族灭掉，诸位爱卿留待国朝积弱之时，好让草原异族趁虚而入，灭我华夏，入主中原吗？整备粮草，召集5000轻骑，于边关与夏宝林会合，由夏宝林领兵进军草原。皇上圣明。皇上，臣妾参见皇上。你们几个怎么一起来了？皇上，离灭草原异族之事，臣与几位娘娘也愿尽绵薄之力。哦，皇上，这盒中是由贵妃娘娘提供配方，叶修仪帮助进行因地制的改良，贤妃娘娘和沈昭容共同培育灵药。顾昭仪出手炼制后，经臣妾的空间批量复制而来的5000颗淬体丹。淬体丹？皇上，
淬体丹是修仙界一种基础丹药，服用后可洗清伐髓，使修士获得堪比炼气一重现成断体修士的体魄。好东西啊！东西虽好，却是修仙者才能用的灵丹，所以拿到配方后，叶修锦进行了一番因地制宜的改良。虽药效稍有削减，但改良后的丹药，普通人也可使用。些许消融，可以接受。你们几个有心了，通通有赏。皇上先别急着赏。哦，还有什么惊喜在等着朕？这是臣妾和几位姐姐一起培育出来的灵药，本来是培育失败的产品，食用于人体有害，但在被空间中养殖的兔子误食了之后，臣妾发现那兔子竟有了朝灵兽进化的趋势。后经贵妃娘娘检查，确定了此灵药于人体有害，但却能够促进凡兽开智，向灵兽进化。目前尚不到1万株，但供养5000匹战马定是足够的。很好，有此灵丹灵药之助，于朕的夏爱妃平定草原一族简直如虎添翼。皇上，还有呢？还有？嘿嘿，这次就不像淬体丹和那灵药般能直接增强我军战力了。这是臣从贵妃娘娘手中讨来后，利用空间批量刷新的储物袋，袋中还有顾昭玉用沈昭容灵泉空间中种出的灵米炼制的辟谷丹。普通人服下1颗辟谷丹，可3月不食。传丞相与6部尚书。侍郎，诺。皇上，不知您让夏公公将这布袋给臣是何意？给丞相解释解释。是，丞相。诸位大人，这并非普通的布袋，而是储物袋，内部蕴含一个3尺见方的空间。储物空间？没错，这一个储物袋就相当于随身带了一个可容纳3尺见方之物的箱子。果真，奴才怎敢在御前妄言？不只是储物袋，这储物袋中还有淬体丹、辟谷丹和刚刚和黄帮由皇上命名的启灵草呢。辟谷丹老夫倒是知道，淬体丹也能理解。这启灵草能够让牲畜开启灵智，听懂人言，且变得更加强大。出征草原在即，皇上得如此神物，实乃天助。臣为皇上贺！臣等为皇上贺！都起来吧。天助，是朕的苏爱卿和爱妃们为朕分忧，献上了这些神物。好了，废话朕也不爱听。丞相、兵部、户部尚书听令。臣在。命你3人亲自主导，务必将储物袋、淬体丹与辟谷丹发到每一位即将远征草原的将士手中，将每一株启灵草喂于即将远征草原的战马之口。但凡有1点差池，相关人员从上到下全部诛9族。诺。夏爱妃领5000轻骑入草原，一路犁庭扫穴，攻城拔寨，灭草原诸部，俘虏草原诸王族，封狼居修，乐石济公，不日将凯旋。恭贺陛下，为大唐开疆拓土。臣妾信不住汝命，草原诸部已平，俘虏草原王族3000余人，现已押解进京。辛苦了。臣妾不苦。朕绍兴具命，诏曰：宝林夏廷禅奉旨巡查边关，擒逆臣赵恒，获草原10万之众，平定草原诸部，为大唐开疆拓土3000里，功在社稷，利在千秋。特进贵妃位，封武安侯，授镇国大将军，钦此。回宫。皇上万岁，娘娘千岁。糖葫芦嘞！哇哦！想吃啊？阿娘倒是可以给你买，但买了这糖葫芦，
可就没法买你想要的饴糖了哦。阿娘，我想吃这个。好，好，阿娘给你买。来，拿好，可别掉地上了。谢谢阿兄。阿娘吃甜。阿娘吃甜。阿娘不吃，小鱼儿吃吧。阿娘吃。好，好，好，阿妈吃。你呀，是赶上了好时候。阿娘像你这般大的时候，哪吃得起什么糖葫芦？阿娘小时候也没有糖葫芦。现在的好日子啊，都是咱们英明神武的皇帝陛下和诸位娘娘、大人们带来的。小鱼儿能吃到甜甜的糖葫芦，也要感念咱们的皇帝陛下。感念皇帝陛下，皇上万年。没错，皇上万年，不，万年。哎呦，皇上万年，不，万年。朕的百姓能够安居乐业，功劳有朕的一半，也有你们的一半。现在算什么安居乐业？粮食产量都没上来，人口也提不起来呢。2个月了，小常儿应该也该回来了吧？朕早上刚收到的折子，差不多后天就能到京城了。陛下，请。皇上，现已集中人力对其中3亩试验田完成收割与脱壳，产量分别为22吨、22吨4并、21吨7吨。考虑到水稻晒干脱水后可逾80%左右，可知3亩试验田产量均在17吨以上。对照组呢？普通稻田平均亩产1两5段。恭贺皇上喜得祥瑞。什么祥瑞？朕这里可不兴这些。明明是朕的爱妃和爱卿们日日夜夜在田间地头、工坊实验室里为百姓造福，该是谁的功劳就是谁的功劳，岂是一句祥瑞能抹杀的？皇上圣明，皇上万岁！皇上，臣妾等幸不辱命，高产水稻肥育成功，亩产达到2000斤以上。能在短时间内达到亩产2000斤，是你们几个丹药与灵泉、修仙与科技结合的结果。我跟着领赏算什么事？若非你领兵从环劳国带回了战州道，他们的培育也不会这般顺利。都有功，都有赏。皇上，这周围能打的仗都打完了，臣妾可以为自己求一样封赏吗？哦，说说看。臣妾听闻，在东海之外有一个……皇上，臣听闻海外有一仙岛，名瀛洲。苏大人慎言。丞相就不能等人把话说完吗？臣听闻海外有一仙岛，名为灵州，乃1000年前秦始皇派遣徐福领3000童男童女求仙问药之所。然那徐福欺君罔上，灵州无仙，更无长生之药。领3000童母女抵达灵州之后，徐福畏罪不敢归，遂与3000童母女留在岛上，一直繁衍至今。皇上，那岛上都是一群犯下欺君之罪、当诛九族之人的后人，本就是一群不该存在之人。皇上，臣妾想要的赏赐也是这个。灵州自古以来便是我大唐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如今却被一群罪人之后占据。对那些罪人之后，当亡其族，灭其种，绝其苗。皇上，臣妾听闻，那岛上存在大量金矿、银矿，遍地都是黄金白银。皇上，臣以为苏大人和几位娘娘说的对。那瀛州自古以来定是我大唐不可分割的一部分，且百世之仇有苦报。那岛上既为一群犯下欺君之罪的随人之后，自当是一群不该存在之人。皇上，臣以为丞相说的对。好吧，
那就由朕的镇国大将军亲自领兵，贵妃随同压阵，其他人想去的也都一块去。皇上圣明。臣先自瀛州一路向东游历，途经大洋彼岸某片大陆时，遇到一群原住民。那些人的语言有着与大唐相似的发音，文字也疑似与大唐文字同源。臣妾与其交流，总能听到他们祈愿着因地什么安什么。臣妾怀疑那些人是7年殷商时期受极寒天气影响，踏冰跨越海面，流落至大洋彼岸的华夏同族，请皇上派兵迎回失落在外的族人。皇上。另外，臣妾在那片大陆游历时，见那里有万里沃土，极适合农耕。皇上，臣以为贵妃娘娘所言极是，既是殷商时期流落至大洋彼岸之同族，同为华夏族人，我大唐自当派兵迎族人回归。任务超遥完成了。接下来准备怎么做？本想着能够超额完成的话，第一个愿望就用来送他们回去的。这点小事还用许愿？你当初也没说成神的起步就是多元啊！来，请跟我念出这个名字：诸夏联盟。好吧，既然朕自己都能做到了。今儿是什么日子？我这小小的贤妃也吃到皇上亲手烤的串了。好日子。什么好日子？你们心心念念好几年的愿望，终于能够达成的好日子。皇上。没错，可以回去了，开心不？开心？怎么不开心？我都要开心死了！结果傻傻的2口水都滚了下来。看出来了，激动的眼都红了。所以啊，好好珍惜吧，这可是你们一生中唯一一次能够吃到朕亲手烤的烤串的机会。一点都不好吃啊！那我帮你吃了吧。这可是用婉婉亲手养出来的猪烤的啊！说到养猪，我就想起了婉婉刚来的时候，那也是在这座湖边。当时啊，不许说什么呀！快说！当时啊。李君临，你没有信。林婉婉，你放肆！不容本宫也放肆也多少回了。今天回去，你是以后都不用上班了。不会真以为朕要丢下正在发展的大唐这一堆烂摊子，直接送你们离开吧？什么意思？意思是，时空门已经固化了，一人放你们1月假，1个月后继续回来上班。1颗星球才哪儿到呢？你们自己说的。我们的目标是星辰大海，不来的，朕亲自去抓。